这个颜值跟基因真的是不得了。其实妹妹给了我很多自信，因为常常在画做到一半的时候，或是觉得好累的时候，妹妹就进来我房间，然后来走一走、玩一玩啊，然后偶尔说 Oh my God， 这是 so pretty， 这好漂亮哦。然后或者是画到一半的时候，就会说这什么光头啊，这未完成吗？然后其实妹妹就给我很多正能量，然后就觉得好可爱。